我聊天室嘞，人。聊天室都玩过是不是？那是不是你们工商好了？我休息。转。给你们工商，我休息，怎么样？我先把 LINE 关掉，不然等一下又有小窗敲我，你们又看到了，尴尬的。啊，钱给我。好，这款游戏应该不少人都玩过了啦，因为其实这个是 Nexon， 之前它出一阵子了吧，对不对？真三国无双展。出了有没有两个月啊？应该有一两个月有了。然后我家有员工一直在玩，我就看他上班的时候一直挂着，对。然后就是一款这个甜美的烧鸡游戏啊，有玩过吗？好，那我们还是做一下简单的介绍啊。如果有玩过的话呢，如果我有讲错的地方呢，再补充给我，好不好？因为其实我后来研究了一下这款游戏，有一点点难，对，我是觉得很难啊，我是不知道你们玩起来到底感觉怎样了，它有点复杂，这倒是真的。好，我们就先来看一下这个 Stardo， 好不好？啊，这个游戏呢非常非常的骚啊！哎呦哎呦，好恶心哦，怎么有我自己啊？我们先来这个宣传一下《华山无双真三国无双展实况组同乐会》。5月20日，华山西二馆见啊！立即报名，报名不等于参加啊！来吧，这个是帅哥啊，美女啊，美女美女美女，帅哥啊！上面是谁？有需要一个一个介绍吗？应该不用吧？好，那我们按下这个立即报名按钮啊，按下去的话，应该是跑到 Google 表单了啊。就会跑到这个华山无双啊，真三国无双展520实况组投乐会报名，所以我们这个礼拜六会到那个，这个礼拜六会到那个什么华山，他刚刚上面有写地址在哪里？我操嘞，他上面写地址在哪里？啊，这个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去报名一下华山西二馆。5月20日下午2点到下午4点，好不好？左上角白白的，到底在公山小华山。好，所以想要与 Mistake 同台较劲比拼策略，或者是想听听蛋卷的动人歌声，或是一睹咪菲娘娘所控制的神秘诱惑角色？问号？问号？好。反正就是下午2小时，5月20日这个礼拜六，对，这个礼拜六，然后大家可以先去报名，但记得哦，因为它好像是采限额报名制，200个，所以你不要没报名直接去现场，你有可能会被工作人员拦下来啊。所以如果你想去的话呢，去报名一下啊，就是真实姓名、电话、伺服器名称、角色名称、角色 UID 填写完。然后，如果审核是非游戏玩家，将会剔除报名资格，好不好？所以你至少要创一下角色，去报你的 UID， 让他知道你是真实玩家。OK， 然后扫描 QR code 加入这个官方生活圈，然后加入好友之后，传说我是武将，哇，超羞耻！我是武将陈慧忠，逗号，我们520华山见，惊叹号。完成上述手续就可以报名完成啊。然后如果报名超过200个的话呢，就是随机产出啦，不是随机选出，随机选出啊。那当天的来宾有九妹、凤梨妹、大帅哥、蛋卷、雨熙跟咪菲娘娘。好，刚创角应该可以报吧？他没有限制等级啊，他只有说角色伺服器、角色名称、角色 UID， 没有限制等级，应该还好。对，哇，这个羞耻 play 真的是够羞耻的，我是武将某某某。好吧，好，那就是这个活动是在这个礼拜六，大家要记得啊，千万不要自己私自跑到现场哦，因为你可能会被挡住啊。
应该是不会被剁手啦，可是至少会被挡住啦，所以你可能就没有办法见到大帅哥，或是见到你喜欢的蛋卷、羽西或是迷飞了，对，好不好？所以一定要千万要记住要去报名才可以去啊！如果你没报名就去的话，就是小心一点，嗯，收教小心一点，不是去的时候要小心一点点，可能见不到你想见的人，对不对？好，都玩好久了，不要再吵了，我现在要工商了，你们不要再吵了，现在请只能说真三国无双展的好话。好，我稍微做了一下功课，因为这款游戏呢，太恐怖了，它又是一个很吃时间的游戏。那大家都知道，我这个人什么东西最多，就时间最少啊，钱算还都蛮多的，时间很少。好，那我们还是简单介绍一下，给这个大家知道一下《真三国无双展》到底在冲三回。这是谁啊？谢谢 S H A S E I T A N 九个月的订阅。好，首先我要先来介绍一下这个游戏，我没有工商之力。哎呦哎，我有1800元宝，1800元宝算多吗？应该算还好吧。好，我们等一下也是可以开抽1800的元宝，大概是价值18000的元宝，抱歉，价值大概3000-4000块吧，将近6000块啊，18000，抱歉。好，我们先来介绍这个游戏的重点，再来切入抽奖环节啊。首先，我们先来左边这个地方看到一下，按下图鉴按钮。这个游戏呢，顾名思义，《真三国无双展》就是在讲三国背景。好，虽然大家都对三国耳熟能详，但你一定玩过 P 叉，应该是可以讲啊 ，PS 系列的。像我以前家里孤苦无依，不是孤苦无依，家里比较穷，没有钱买 PS， 虽然有钱买电脑，但没有钱买 PS， 我都只能去跟我表弟借 PS 玩，他就在玩《真三国无双》。那时候我永远记得第一关就是虎牢关，是吗？不是，张角、吕布、董卓这几个王八蛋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就是以当时呢，从这个我想想看三国历史哦，从张角啊黄巾贼之乱，一直到这个董卓之乱啊，董卓没有很乱，董卓之叛，吕布这个三姓家奴，然后一直到三分天下啊，三顾茅庐。三战吕布，三气周瑜，三个做小买卖的，反正就是一定要有三啊。所以他是用这样的背景，那他自然而然呢，就是大家会比较熟悉啦。这个游戏呢，分成魏、蜀、吴啊，这是屁话。还有呢，第四个是晋，晋国。再来呢是他。啊，他就是其他啊，大家可以看到貂蝉啊、吕布啊、董卓啊、吕麒麟啊、吕林起啊。好，这个有的没有的。好，那魏国呢？这些角色我就不再多介绍了。其实我都可以讲啦。我三国本身还是还蛮喜欢看的。其实我最喜欢看的小说，一是三国，二是水浒传啊，就是以前的这个以前的故事啊。那这个蜀国也特别是不用介绍呢。那我们要特别介绍的是，大家有没有看到张辽下面啊？张辽不是张辽的下面，是张辽的名字的下面。好，大家有没有看到滑鼠这边张辽名字的下面？好，水火木啊。不是皮卡丘哈，不是另外一款游戏。这个游戏呢有属性的区分哈，每一只张辽总共有水张辽、火张辽、木张辽。好，水张辽、火张辽、木张辽、水张辽、火张辽、木张辽。那哪一只属性是它的主属性？这时候你给它点进去，好，点进去了以后呢，可以看到水张辽是四星，然后再来火张辽，火张辽是一星，然后木张辽是二星，所以以此类推，水大于木大于火。简单来讲，张辽这张卡片，金卡就是水张辽，银卡就是木张辽，铜卡就是火张辽，这样听懂吗？好不好？好，然后你说星等有什么用呢？来，我们按下星等，我们先按一星的给你看，一星的有没有？主将技锁起来了啊，武将技只开一招。好，我按到二星的时候呢，哦，武将技开第二招。按到三星的时候，主将技开一招，主将技就是你带着他，你就有这个什么全武将提升攻速，吧吧吧吧。好，然后在三星，抱歉，按太快。好，然后这个时候，靠腰。好，再来就是他会逐星开放啊，抱歉，手指头有点粗啊。到最后什么无双乱舞，有什么觉醒，然后你的主将技会再变身，武将技开四招。然后呢，这个游戏最棒的地方呢，就是
你可以武将体验。这个时候我们一定要体验一个妹子，好不好？大家喜欢哪一个妹子？我最喜欢吴国的，我觉得吴国专门生产正妹，可能是因为地牢这个那句成语叫什么？地丰饶啊，算了。我们先来体验一下大乔，好不好？然后我们选一个主属性最高的啊，然后我们开启六星大乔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把等级也提高，好吧？等级提高就会让你的这个伤害、攻击力啊、血量啊、防御都提升。好，我们按下武将体验。我虽然我是不知道等级有没有用啦，但不过我们还是按一按啦。好，武将体验给按下去，体验大乔。我们现在在体验了，好不好？好，这个时候呢，就是进行武将体验，你就是这样啊，锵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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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抱歉，他是拿那个灵气的啊啊，他是比较偏智商将，智商武将，每家没有打击感啊，我选错了，我应该选个有打击感的。好，你就可以稍微测试一下他的技能啊啊，这个四招技能按一按，好不好？然后再按一下这个啊，叭叭叭叭叭，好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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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无双，好，大概就是这个感觉啊，这就是你的智将啊，他是智商武将，对，啊，好，体验完成以后呢，我们就要离开，对，他呢不会让你觉得只是单纯。哦，我想抽，但我不知道它玩起来是什么感觉，所以它会先让你武将体验。你觉得这个弱是不是？我他妈一定要选一个打起来有爽快感的。我们选一个长山赵子龙，好不好？长山赵子龙总该是武将了吧，对不对？我们就先来一个一等的长山赵子龙好了，好不好？我们直接开到六星。吼，赵子龙他老是卖年糕。啊，赵子龙，啊，这个该有体验了吧，好不好？一开场，咚，真的是童年的感觉，有一种不断在打 PS 啊，吃肉包喝酒，有没有？肉包我看到好酒了，喝酒增加无双值，啊，哇，爽感十足啊，喝酒，包子吃包子，肉包嘞。肉包，哎，抱歉，这张地图没有肉包。吼！哇！猴子，他好强哦！抱歉，好强哦！好，那这有没有比较有打击感？有没有？啊？什么？你这个什么？这个游戏跟 LO 的造型有87%像，白痴！你不知道是英雄联盟抄他的吗？赵云呢？白痴哦，他是赵云呢。英雄联盟啊，不，他出生的时候英雄联盟都还没有出生呢。白痴哦，你在想什么？谁抄谁都还不知道嘞。啊，好，有没有体验的感觉？体验的感觉。啊，那这是一个还不错的环节。大家呢，在抽这个自己想要的角色之前呢，可以先去试试看。好，那我们刚刚有提到一个重点，好，像比如说我们刚刚讲到赵云这只角色啊，你的星等决定了你的主卡片是什么颜色。好，金卡就是木属性，这个木属性，然后再来是火卡是你的银卡，火银。银级吗？还是金色？银色的卡片。好，再来这是铜卡。好，你说颜色怎么看呢？这个时候呢，我来开给你看。我们开一下武将。啊，有没有看到我的这个太史慈身上背后是金色的？叮叮叮叮叮。啊，我们这边可以按这个筛选水火木。啊，然后再来这个是星等那个等级，他没有办法塞这个金银啊，有没有？这个是金的太史慈，金的郭嘉，然后银的夏侯惇，好，然后再来就是金的孙策，金的张辽，银的孙文姬，然后我开铜卡给你看，有没有看到张角？有没有？左边张角金色，右边张角铜牌，
铜卡，什么我的卡好烂，我等一下才要抽，不要逼，不要逼逼，我等一下才要抽，我就是在等你们哦，我在工商哦，我要工商完才能抽哦，不要再靠北了。好，然后呢，告诉你一个概念，我们先有一个概念哦，好，来，这个大家刚刚有听到吗？金卡、银卡、铜卡，不，金银铜，对，金卡的最低等级就是三啊。看你这个图鉴上面最低等级是什么？有一些的卡片呢，它不一定啊。比如说，我们看诸葛亮好了，诸葛亮他的金卡是五等，等于说你抽到原生五星的诸葛亮，就是木的原生五星，就是你一定是五星的。你有可能抽到六星诸葛木的，但你不会抽到四星诸葛木的，听得懂？火的你不会抽到二星诸葛火的，但你有可能抽到四星五星的啊，当然几率很低啦。好，这个是他的一个抽卡原则。讲完了抽卡原则之后，我们要来抽卡了，好不好？这个游戏呢，其实是有手抽的。那因为我要介绍的关系呢，我就没有再刷手抽了啊。手抽要怎么抽？大家自己去查啊。但我要告诉你的事情是，手抽什么才好抽？抽什么才好？我们先抽，抽完就知道什么才好了。简单来讲，就是原生四星吧，原生五星吧，能够抽到原生五星最好。如果没有的话呢，原生四星也不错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抽喽。我这个手机上面全是我的口水，喷的到处都是，喷的到处都是。好。完了，我忘记哪里抽了，都是 Sally 在帮我抽的，啊，按错了。商城，扭蛋商店啊，想起来了。好，每一天你可以招募一次高级武将。高级武将是什么意思呢？啊，点下去就知道。三到六星一支，好，每一天一般武将一到三星一支。那我们先招一下高级的，看看有没有可能一次中。Hold up，Open， 好 ，CC， 好，啊，果不其然，三星。好。那我们再来抽这个武将十连招，他一定会中一支四星以上的哦。开始喽，先拜拜。哇，亮晶晶，这个是谁？郭嘉，白痴，我已经有了，兄弟。我们来看三星，三星，三星，四星，徐祖，三星。三星，三星，四星，四星，三星，不算太好啊！再抽一次，这真的是飞到不行哎！拜托，拜托，拜托，不要落鬼，工程师，不要落鬼！咻！会会会，吕布！三星，三星，四星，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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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星，四星，三星，三星，怎么跟刚刚感觉一样啊？我是不是按到 replay 啊？非洲啊，再一次好了。嘿，武将蓝位已满，请扩充容量。抱歉，抱歉。好，既然武将蓝位已满呢，我们现在来告诉大家一个重点。好，这个游戏呢，你要强化你的武将有几个原则。第一个最简单的原则，大家一定有脑子就知道哦。我要穿装备，好不好？大家可以看到右手边这边四个装备，我等一下再跟你讲解装备是什么。好，再来第二个原则，我要升星。好，大家下面就有六格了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不，一二三四五六，六星，六星，六星，好吧？六星，六星，六星，不要再说抄嘉文了，不要再说英雄联盟嘉文了。吕布出生的时候，嘉文都还没出生呢，闭嘴啊！好，所以左边升级。好，升你的等级。好，现在满等是我现在是16等，按下资讯。满等是几等啊？满等是50还60啊？好，你要满等以后才可以升星。升星怎么升？跟很多游戏一样，你一只四星的就要吃四星，吃四星，吃四星，这样才可以升星。这边我按下去升星材料。好，比如说我吃这个垃圾，
啊，他要到等级40。四星四十，五星五十，六星六十，然后想起来了，四星，然后你要先练到太史慈四星，我才可以吃这些小垃圾，小垃圾四星上五星，然后五星才可以上吃，练到五十吃五星的才可以上六星，好，然后呢再来呢，最重要最重要大家会忽略的一个重点就是升技能，怎么升技能？升技能呢一定要吃一模一样的角色。好，这边没有什么一个什么黑达叉，然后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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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其他的材料给你升了啦。这个一定要吃一模一样的角色，你才可以升上去。所以有一个重点是，你四星以后一定要吃同星的、同名的角色去升你的技能。好，升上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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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当你的技能变强，你才会变强。不然的话，你只是单纯的吃等级升星还是不会很强，一定要升技能。好不好？一定要升技能啊！然后呢，再来呢，装备，装备也是最重要的。大家可以看到我的装备烂到不行，好，所以我们接下来要抽的是装备。我们先来介绍装备。哇，讲得我口干舌燥的，我等一下一定要吃一杯哈根达斯，我受不了了。好，装备同样的有分金银铜，大家可以看到我所使用的是铜牌锤，铜牌中碎加七，小垃圾。旁边的是银的啊，我呢？只有这个武器是金的啊，中碎哈。其实我应该要冲的是这个啊，吃的是这个。然后呢，一样武器呢，武器一样有星级，一样有等级，等级影响你的战力。再来是影响你的洞洞，洞洞身上可以穿宝石，宝石呢，打特定的关卡会掉特别的材料啊。这个是很复杂的游戏，我真的觉得厉害，大家这个可以玩的真的是厉害。这牛逼牛逼啊！然后这个宝石又有分一星、二星、三星啊，这个好多好多星啊，大概是这样子。好，我们有武器，自然有装备，有装备就有法宝啊，有法宝就会有装武啊，这总共四格，武器、装备、法宝。然后法宝，像我这边都是很烂的法宝啦。专武的话，好像前面我看他们网上攻略是说前面没有那么重要，可是后面很重要啊。然后玉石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宝石，消耗品的话就是像给武将经验啊，恢复你的这个每天玩的体力啊，开金币啊，开石头啊，获得经验值啊，大概就是这样子。然后还可以开这个武将啊，有没有？我再开一个四星武将，哇，武将满了。好，那么武将呢，人家是说建议不要买。虽然你可以卖，因为武将都是非常好的素材，身心的素材，他们就是小垃圾，你要把它这个吃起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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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吃起来。然后呢，如果你没格子的话呢，算了，我还是先卖掉好了。因为我刚刚看到300元宝，我觉得有点贵。我们只要确定不要卖到金色就好了，因为我比较喜欢金色的。这样子应该差不多吧。好，虽然有点浪费，不过没关系，另备武器。我们再来抽，拜托拜托拜托，卖到鬼卖到鬼，六星的、五星的给他跑出来，好不？三星三星三星四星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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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星四星，感觉可以更好，虽然妹子不错，王元姬。好，再来一次，哇，又满了，最好是这么容易满哦。再抽最后一次咯，怎么都抽不到啊，还是我太非洲啊，为什么 Sally 就抽到五星的，我不懂欸，人的问题吗？这只五星就是 Sally 抽的啊，孙策，这是他抽的，然后我就抽不到，到底为什么啊？再抽一次，再抽一次。最后一次了，最后一次了，拜托。欧洲，
走远了。好，我们接下来还会有装备抽奖啊，高级装备抽奖啊啊！然后每天有神将礼箱可以换啊啊，不是每天这个神将礼箱可以买啊，大家有兴趣自己参考一下，元宝啊参考一下，幸运值兑换，刚刚你抽。凑到一堆小垃圾，我们可以换钱啊，也可以换这个四星武将招募令。我们这个残卷现在是46张啊，表示你还不够飞。如果你这个真的是够非洲的话，你凑到750张的时候呢，你就可以换一张五星的了，好不好？你就可以换一张五星的了，好不好？啊，这强制你太飞的情况下再帮你换一下，好不好？我怎么那么惨啊，好扯哦！啊，哇操嘞，怎么这样子啊？好，好，接下来我们要来测中我们的孙策了。这个游戏呢，你知道呢？这种卡牌也不要讲卡牌游戏啊，这种养成系列的游戏，其实有一个最重要的重点，就是你的材料来源。哈，刚刚大家有没有发现，你的武将啊，其实。最核心的要吃重复的武将，所以要能够刷得到的武将才是好武将。如果你今天抽到一个假设，五星诸葛亮，结果你的五星诸葛亮都升不了技能，那你的五星诸葛亮也是垃圾，因为你要不断的磕抽一堆诸葛，你才有办法换成一个强的诸葛。所以前面呢，一定是要能够抽。一定是要瞄可以刷得到的武将去瞄准的。好，那至于呢，武将哪里刷？我们进入到这个主剧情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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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难度一样，分普通、困难、修罗。但因为我是垃圾，我还没有破到那么后面，我只能打普通。好。那故事关卡呢？其实大家都是耳熟能详的《三国志》啊，比如说前面一定是盟军起义、顶方警戒、消灭敌方将领，然后投石袭击敌军大进、顺势而攻，最后这个是战神吕布，哈哈，三姓家奴，然后再来是前进洛阳，开始屠董肥啊，夺回玉玺，这个画面其实都是非常漂亮的。火烧洛阳，哈，捉拿董肥，然后再来是兵临城下，好，我们接下来就是破三之一兵临城下，啊，我讲的口干舌燥的，好，然后呢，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呢这边就可以看到可以获得奖励了，好，比如说这个胖子，典韦，魏国的典韦，太史慈，应该是吴国的太史慈，李典，忘记他是哪一国了。然后它上面有一些建议的战力啊，建议的属性啊，最高的武将战力你目前是多少？然后你可以找一个好友。那因为我没有朋友，这个是我的公司的员工，又奶茶啊，40等五星顺上香，我们就来用它。哎，哎呦，还要清哦，我受不了，我受不了，我要买包包了，不要再清了，我最受不了了，我要直接扩充包包了。好，我们来进入战斗画面。战神吕布，战神吕布战胜我部。然后前面就是一些简单的这个剧情描述。此仇不共戴天，吾啊孤今日必起大军，血洗徐州，以报父慈。不是，这不是念慈，我忘记念什么了，但他不是念慈，就是曹操他爸被杀了啊。主公的事就是我典韦的事啊，就是这样子。他们拿下徐州，把陶谦给杀了。粉碎徐州城。然后我们就在那边先破。然后他跟这个《真三国无双》系列的一样，就是先以打小兵这种痛快的打击感跟 combo 啊，然后外加这种什么击败敌方。敌方偷改，日文是这样讲吗？偷坏，
还是偷改。然后消灭所有的敌人，无双技能。我这太史慈是拿两根棍子的，钢棍谢师傅，钢棍太史慈。然后这游戏也可以自动战斗，好不好？当你按下 auto 的时候，它就自动帮你这边看。我嗨呀嗨呀！啊，只是技能你还是要自己按就是了。耶耶！典韦光头仔，典韦是要穿那个闪靴的嘛？跟张飞一样都可以震的。然后一样，它下面有那个防击倒的那个蒸汽值，还是什么护甲值？然后你把它打破以后，你就可以击倒了。你就可以用一些控场技能。我这次应该是丽婴，丽婴就是攻速比较慢，但打得比较痛。香靴，很好，兵临城下，然后你这个完成关卡有一些特定的条件才可以三星。然后你可以带肥料，像我后面那两只郭嘉跟那个夏侯惇吧，这两只就是肥料。你不用上，你只要专心练一只就好了。这个游戏的重点就是你先专心练一只，好不好？好，然后呢，主线就这样一直破，一直破，一直破。到了你觉得你不要觉得你真的卡关的时候，你再回头刷一些强化你主角的材料啊。前面一定是尽可能的破破主线，破主线，破主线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来介绍其他的游戏关卡，比如说好友 BOSS。好友在推主线副本的时候呢，有的时候会遇到一些意外的王啊，因为我只有一个朋友的关系，所以我这边栏位是空的。如果你有很多很多的朋友，那你这边应该三不五十就会可以打好友 BOSS。那因为我没有朋友的关系，所以我没有办法介绍这个环节给你们啊，抱歉。好，那在日常关卡的部分呢，就是它会有一些像是这个是打什么玉石箱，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宝石，每天一定要记得打哦，这样的话你才会有足够的宝石可以去换。这个是打钱 ，Coco， 像这些强化啊，或者是装备精炼啊，吃角色啊，升级啊，都会需要银币的。银币是最基本的这个升级的这个道具。然后像这个是三角，我等级不到，接受不了。这个后面我们再说。这个日常关卡就是让你每天记得上去啊，刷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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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刷。我们先打一个攻城略地好了。好，我们换一只角色，我们换一下啊，有没有？这边就是你的主将，主将就会有主将技啊，全武将提升防御力啊，或是我们换一下郭嘉，郭嘉是用脑的。好，这个是丽婴的图案，哇，这个是丽婴的图案啊，这个上面是属性分类嘛。对吧？水，然后火跟木，然后大家可以看到火属性的时候呢，太史慈他有一个拳头，就丽婴，然后这个旁边这个是孙策嘛，这个就是敏婴，然后这个三颗馒头，咚咚咚，就是智婴啊，就是用脑子的啊，他还是有分的。那我们用敏婴给大家看一下。其实用夏侯惇好一点，还是我用孙策就好了。来，摸死没金将，白痴，这个不是金吗？孙策不是金将吗？虽然不是我抽的啦，这个是金的。孙策很难抽啊，对啊。然后 Sally 抽到了，然后我刚刚试抽一张都没有，到底是为什么？我觉得不是游戏的问题，是我血统的问题。我下次一定要跟厂商打预防针。我说你确定要展示抽卡环节吗？哎，人啊，利用工程车哦，我们要保护工程车是不是？抱歉，走错地方了，工程车够。这工程车动不动就想对你的车子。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个敏英的攻速其实是比较快的，跟刚刚那个太史慈慢吞吞的乌龟比起来。
铁啊！哎，其实我一等，我怎么那么痛啊？这就是无心的力量吗？不要再碰我的车子了！还是我怎么走不过去？洛阳城门剩93%，不，39%，抱歉。你们不要再靠近我的车子了啦！铁，无双。哦，这个是董卓胖子出来了。其实有时候我好羡慕董卓。虽然董卓最后的死法有点凄惨，棒！这就是你的日常。是我本人，原来是河蟹妈妈。对，不得不说，还真的有点像。什么？噔噔噔！好，那这个日常关卡介绍到这边啊，每天就是刷一刷这该有的刷啊。八门金锁，我们来示范一下这个演武场啊。我跟你讲，厂商有点难为，他要我示范演武场给你们看啊啊，演武场呢？我打到现在还没有赢过，因为我很烂。不过我下面这个应该是打得赢啊，这个韩国人，什么？下面这个29000战力的啊，我们挑战他。演武场呢，它不是一个自动的套数据的一个模式去走，对，它不是自动套数据的，因为它其实有一点点技巧，包含你的击倒啊的瞬间可以换武将，切换武将，然后不断的用一些这个。角色的搭配啊，去让整个游戏的对战当中很顺畅，但我很难，我很烂，又攻上负面，白痴！我就讲我很烂，我打不赢，到底有什么负面的？你看，等下我要认真一点，韩国仔，再打赢我们呢、啊？哇，他强霸体，我们先把他震开。然后你看被击飞的时候，你可以换一下。咻！变身！然后这个三个角色的血条是不共享的，技能也是，所以当我技能打完的时候，其实我是可以换回来的。哇，我好痛哦！我要空大，空大，
哇，他怎么都痛啊？赢了，跳落的打果然很对。一三八八九四六，我自己看了都不敢看。演武场，演武场上面有写啊，你就是消耗这个上面这个历练值，你总共有20个历练值，然后它会随时间回复啊，然后你可以手动或点击战斗，然后如果你要把对方的全灭啊，每天早上6点它会发这个官路，就是赚钱啊，所以除了主线推以外呢，它就是鼓励你多去跟别人打，而且为什么有人竟然叫错误啊？挑战一下好了，他好烂哦。他还带一个胖子，哎，这一定是假摸死。摸死现在很瘦，我们按一下 auto， 然后他这边是可以切进位的啊，比如说这是一进位、二进位、三进位，三进位就比较近，对吧？所以其实你的武将够强的话，你可以让他自动打。不过我们还是要体验一下这个打击感。好，这个水的我们就用木的打，锵锵锵锵锵。倒地了吗？挖空。不过我木的好像真的是没什么伤害。还是我快死了。等一下，这个错误怎么感觉有点强啊？掉不下去了。OK， 这就是演武场好吗？那像什么矿场争夺这些东西，因为我这个部分我只是负责去打不赢，好扯哦啊！然后像武斗场的话，也是就是可以拜拜你的武将啊，像我就是这些武将嘛。我靠，我真的好难过、哦。好，一样示范给大家看，四人混战配对中。没有啦，我刚抽只是想要，只是展示抽卡给你看啦。我很多，我那个卡片只是单纯抽给你而已。我都还没有转成那个啊，我里面的那个角色强化的能力啊。对啊。欸，你怎么知道我要进来混分？不要逼逼，我现在就是要让你看一下这个模式到底在玩什么。队友要被揍。
队友下去担惊。OK， 我们这边呢？哇，我们有朋友了，好棒哦！OK， 我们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。哇，笑得我嘴巴好痛，笑死了！好，哇，真的是超好笑。好，武斗场呢，就是像刚刚那样子进去大混战，然后去比拼你的角色能力啊，然后还有一些你自己的操控，哇。哇，我真的是斗夜痛。没有，我要再次强调，我们刚刚把所有的元宝去展示了抽卡的画面了，好不好？所以我们没有让这些抽卡的战力变成我们刚刚在玩的战力。大家一定要记得这一点，不要一直都觉得实况组很烂，好不好？这件事情绝对是错误的。实况组很强，只是实况组不想要欺负其他的玩家，用自己的攻上之力，好不好？OK， 那我们要不要再抽一次啊？反正既然都最后了，再抽一次好了。怎么仪式很烂？不要靠背啊！我很多金的耶。Hello。天灵灵，地灵灵，天灵灵，地灵灵，天灵灵，地灵灵，天灵灵，哇，好多金的！哇！哇！哇！工程师做事了！哇！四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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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三星，四星，四星，四星，三星，四星，哇！你们不要再靠背了，都废掉！你们不要再这样子了。好啦，我们这边呢，我其实是有去看一下那个推荐的英雄，大家有空的话呢，可以去巴哈姆特有这个《真三国无双斩》的讨论版。然后其实当上面已经有很多人去分享了怎么样玩这个游戏啊，包含手抽啊，以及这个怎么样子这个强化你的装备啊，还有怎么样才可以玩的方向才会偏好啊啊，都有人整理了，因为这个游戏已经出了一两个月了，所以大家有兴趣的话呢，可以扫我的 QR code， 我的 QR code 在哪？在下面下载《真三国无双斩》。但我们还是要再讲一次这个华山的，因为我真的怕有人丢高啊。华山无双，我们再开一次游戏好了。华山无双，我们这个礼拜六的下午2点到4点
在这个华山西华山论剑，大家来一起论剑吗？哦，鼻子好痒。给他按进去，第一页就是我们，好不好？下载下去，按下去，第一页，噗！哎，抱歉，今天任过了，噗，没了。好边缘哦！啊，这个华山无双真三国无双斩五二零实况组同乐会报名表啊，然后就是有九妹、凤梨妹、我、蛋卷、雨熙、玉米飞，那是礼拜六。下午两点到四点，啊，华山论剑，对，然后记得一定要报名才可以来现场哦。如果你没报名来现场的话，应该是不能拿你怎样啦，但你进不来啊，就是比较没有办法去参加这个活动。那他现场一定会有送很多有的没有的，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大家赶快这个报名吧，或者你想看我本人，算了吧，好像也没什么太大的吸引力，我的天啊，或者是你想要听听蛋卷动人的歌声吗？好，那我们今天就这个《真三国无双斩》，一款好游戏，推荐给大家。那大家慢慢的刷，慢慢的靠，慢慢的体验无双打击的快感。其实我真的还蛮喜欢三国系列的东西啊。我其实可以跟你们讲很多三国的故事。我自己以前看三国，还看得还蛮凶的。